富里乡公所4月22号到5月21号特别在富里乡老人文康中心举办了富里祭情水墨联展。这次展览呢，是由严文堂老师指导的无垢雅集学生共同来呈现，透过水墨画展呈现了自然山水深邃及灵动，也共同体验水墨山水画带来的无穷魅力。富里乡公所为了丰富当地的文化生活，并且推动艺术的氛围，4月22号到5月21号在富里乡的老人文康中心举办富里祭情水墨联展。我非常感谢我们严老师啊，严老师所带的一个团队能够来到我们富里乡，给我们富里乡哦，他算是加油打气啦，来呼在文化方面来做一个相关的一个交流啊，能够今天在这个地方啊来做一个展示。我这边也特别呼吁一下我们所有的乡亲啊，或者是花莲县的其他的乡亲啊，都能够来到我们富里乡来欣赏这无垢雅集，在我们的花莲的县境之南啊，这个县境之南啊最南端的一个乡哦，来做一个展示啊，来到这边来走走看看哈。富里祭情水墨联展聚焦在花鸟山水主题，展示的作品不仅仅突出了自然美景的魅力，也透过艺术家的笔触传达了对自然和生活的独到见解。好像国画，好像很传统的这种那个山啊水啊这样，只有这个东西，其实它也是跟自然一样，可以所有的东西都可以把它变成一个水墨的东西出来。公所表示，富里祭情水墨联展不仅是一场艺术的展览，更是一次心灵之旅的邀请，期待所有参与者都能够在这一次活动当中获得启发，并且进一步提升自我艺术涵养。富里乡公所也邀请大家共同体验水墨山水画带来的无穷魅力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